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赵。今天只能到这个悬崖底下，我这个悬崖好高啊，估计有60米左右吧，只能爬这个坑了。刚才去那边的话，哇，沙子打得我耳朵里面，两边耳朵都是那个沙子，然后身上全部都是沙子，没办法。而且那边风浪太大，估计有9到10级吧这边，因为这边现在是百分天，北风哈，然后这边没地方遮挡。 一直这边刮，没办法，就只能躲到这个底下来吧。这边还稍微好一点。我估计在那边的话，我要是这样说话，估计摄像机都听不见，没办法。然后现在这个坑开始爬了，好浑浊啊，盘它。来，哎。 看我跑下面去打的水都是这么浑浊的，没办法，这应该是有，我发现货了，哇，我爆坑了，看，1、2，哇，发现挺多的，哎，嘿，角螺第一个可以，第一个收获，发现鱼了，哎，哦，来，这个先来吧，哇，黑鲷，3到4连的黑鲷，可以啊，来吧。 哦，哎，我臭水机这边看，哇，这个小土龟被吸在抽水机的水管那边，这个可以啊。这一条的话，其实比刚才那黑鲷还贵。哇，看这边又吸这一条，村子可以啊。嘿，给它带走。哇，把水关一下。啥子个情况呢？估计。 他们跟阿赵一样，怕那边风太大，躲到这里面来了。来，黄鲷，这个也可以呀、啊。哇，这边看，我一下子躲这几条。来，哦，看，黄鲷直接别摆到我的脸上来。可以哦。嘿，这黄鲷也漂亮，断滩神器。还有19公呢，还有红标标的。嘿，过来跟我走。哦，这个。 垃圾必须得给它带走，不过等下带吧。现在换土里面，等一下鱼都弄脏了。嘿，来，我这个小奶鲷，那干脆这么小的就放生了，不要算了。嘿，我甩，嘿，好不容易碰到你一个这个直线货，你还想跑，是吗？哇塞，拔河比赛不小心被咬一下就惨了。哇，这个大蟹可以啊，它一直想要，你看弄过来想要咬我来着，咱不跟他开玩笑，给他抓住了。这个公的还是母的，可以啊。现在这么大的这么肥的，估计有6到7连吧，应该是有了。这等下再绑吧，先给它熟了，哈哈，一只就可以呀、啊。哦，在悬崖底下，今天真的是爆坑了。来，又发现一条鱼了，哇，一个石头底下一只新蟹，一个又是黄鲷，漂亮哈。这么大的必须得给它带了，刚才那小的那咱就不要。哇，看这里，嘿，咱不开玩笑好不好？谢谢，可以啊，这个也是母的，不过比刚才那个小一丁点。哎呦，一个大脚，这之前要跟我决斗来着，不管它了，先给它带，发财呀，真的是可以呀。嘿，哦，又是刚才那一条，我还以为又来了。我给你放到那边去，你干嘛要往这边跑呢？这个是什么东东？我还以为，估计是小石头蟹吧？我看一下。小石头蟹。 这感觉有点小，我刚才乍一看的话，我还以为是背后绿绿的是新蟹呢。要是再来个新蟹，我就发了。那这个
乖乖的在那边，别过来咬我哈！先跟你说，要不然等一下我给你带走。哎呦，哦哦哦，哎哎，哇，刚才什么鱼啊？这个先来吧，黑鲷。哎呀，嘿嘿嘿，背后是张开，是想要跟我决斗吗？黑鲷，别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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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塞，哦，小螺仔，又是小石头蟹，来个大石头蟹就好。看小螺仔也不要，这什么大脚螃蟹，看这个这么迷你的，一个脚比它身子还要大，哼，好奇特。啊，不管它了。没了，这个放生的就乖乖的在这里面，让我们看收获去吧，走。这垃圾，等一下必须得给它带上。哇，这个坑，哇，看，哇，这也算是发财坑了。莲枝新蟹，哇，有石斑鱼，19公角螺，然后也有那个好像也有蛏子吧，然后好几只的那个黄鲷。黑鲷，哇，这个蛏子也漂亮哈。哇，这个坑的话，这品种都有好几种的，然后也有放生的。今天这个坑也算是回家小酒走起的话，也就刚刚好吧。那我们就把那个这两只新蟹拿过去给它卖掉吧。其他的这些这么大的话，刚刚好可以下酒。不过说实话，我最近天天喝到现在，我都有点闷的感觉，我都不敢再喝了。那就反正也拿回去吧，算了，回去直接下酒了。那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喜欢阿赵的给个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